想最近大家应该有关注到了，在豪华品牌的部分，有一款重量级的新车呢正式的发表了，宾士第七代的 S Class。相信大家充满了期待，尤其是大老板们想看看到底它长得什么样子，甚至于连 MBUX 也提升到了 2.0 同步登场，对不对？道哥，假如冠宇你问我说，现在我最期待、最想，教授有机会能够拥有的是哪一款新车、新世代车，我会说宾士的 W223 这款新的 S-Class。 因为你是大老板啊，拜托，我是非常蝼蚁般的那种小人物才会有这么大的幻想。你不可能去买那个 Sentra 嘛，对不对？不要这样讲， Sentra 很棒的，但是 S-Class 更棒。为什么？因为 S-Class 它是从外到内，它已经代表是一个全新世代，不只是说全新世代，而是一个全新的一个科技产物。我为什么要这样讲呢？因为刚刚大家都有讲过了嘛，像刚刚这个坤成哥，就坤成哥他也讲了，这新的 M 加上用 MBUX 感觉很好。对，新一代 S Class 它在这部分就非常先进。我们现在看它外形好了，它的外形整个来说，它已经颠覆了过去我们对宾士 S Class 的印象。它没有过去的更大的头灯，而且好那种大大的水箱罩，它反而做的是比较一种立体的，然后三层格栅式的细细的头灯，甚至尾灯也做倒三角式的，很多人都对它议论纷纷。但是我要说的是，这种设计让它存在感变得更强烈，而且它尺码更大，然后加上它整个外形上面 0.22 的风阻系数，更简洁的线条，开出去就是一个庞然的一个豪华的一个移动三系。为什么？它把这个现有的一个市场上大家最喜欢的一个电动的一个收着这种隐藏式门把，它把它放在这车上。这是宾士第一部有这种设计的车款哦。这样是虽然说其他车子有，但是用在宾士上上就代表他开始要走出他第一步，而且是在 S Class 上面，豪华大车买家想要的就是这种尊荣感，而且有这种尊荣感也带出了他整个车身 0.22 的风阻系数。你说 0.22 比他心情比他更小的 0.21 是哪一部？是我们讲的一部什么 Lucid Air， 一部很先进的电动车的品牌 0.21， 它的大房车。现在实际的豪华品牌三星的宾士告诉你，我可以做到 0.22， 没错。好，你坐进车内之后，车内完全整个让你改观了。先前在这个宾士的电动车上面，它的给大家看 EQC 上面看到了，它开始要把这电动的一些氛围放进去，但是还是要有传统的一个控台的一个设计。是啊是啊。但是在这波 S Class 上面，你会发现它好像超过了所有的，好像到了另外一个世界。对，另外一个世界。MBUX 原先我们只是一个12.3寸或者是两个12.3寸摆在这里，不，它现在是12.3寸出来，最重要是中间的中控台有一个好像外星人太空船队。一个浮凸的一个翘出来的一个大萤幕，12.8寸 OLED 的一个萤幕，这萤幕兼顾了我们先前说的特斯拉的风格。特斯拉不是有个大萤幕吗？没错，宾士做出来，可宾士做出来的质感那种风格，解析度又更好，更好，整个操作界面我相信绝对比较好。为什么呢？因为特斯拉只是给你一个大平板，在 S Class 上面它会察言观色。先前我们不是只是说 Hi Mercedes。或手势做动作而已，对不对？他现在他还有一个眼，他会观察你的 driver assist， 会观察你的眼球，观察你的手势动作，学习你的动作。当你决定要做任何动作或哪个眼神的时候，他就帮你做出那个动作出来。所以真的假的？对，这样子的 AR。可是他干嘛学习我的动作？他要做什么？过去我们有一个瞳孔侦查，只不过就是在一些就是疲劳的时候，疲劳侦查或侦测你有没有喝酒等等的。但是这套他会让你一些习惯动作，他会学习，像反水功能，把你的动作习惯的一些口音或怎么，把你都学下来，这样子。所以他变，那当然不要说他的芳香啊等等的，他已经让你的鼻子闻到的都已经替他，他都帮你做设定了。然后他整个仪表的控台不只是这样子荧幕而已，他还有一个这叫 ARHUD， 也就是扩增实境。对不对？以前我们说开战斗机才有的 HUD 啊，或者在模拟机的时候一些指示，简单说，我们打电玩的时候，有时候这里坏人在这里，或这里坏人在这里。现在坐在这部宾士上面，他可以告诉你，在导航的时候，前面要左转，对，他就指给你。哎，这对我们这种路痴超有用的。你以前只不过是一个左转，就是这个，哎，前面要左转，前面要右转，只是一个很死板的讯号。一般就是只有道路标线，对，或者是说导航只是投射在 HUD 上面。他已经会告诉你颜色分辨等等，甚至必要的时候，他连他头灯都可以投影在前面，他灯啊，智慧头灯，还把一些重要讯打在前方路面上面，让告诉你前方有什么状况。所以说他做到这种地步，那不要说后座，这里没有看到后座，但是后座有两个11.6的这个萤幕，这不要说了，这十一点没有，它中间有个 MBUX 7寸可以拿出来的萤幕，让你可以做操作。所以整个来说，你会发现 B
宾士 S Class 上面，它已经把这种高科技啊转换到它现在车上。过去我们说 S Class 坐的就舒服，老板坐舒服，现在不只是舒服，高科技满载呀。对，真的好，谢谢大伟哥。刚才我们看到新一代的这个宾士的 S Class， 的确在车上有好多的亮点哦，我们真的超级期待的。除了这个 MBUX 已经进化到 2.0 版本之外呢，更重要的是宾士它的安全的辅助系统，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半自动辅助驾驶，现在呢听说也进化了不少啊。没错啊，其实大家如果印象深刻啊，其实S Class 在历代推出的时候都是有指标性的意义。大家回想一下，其实在1980年，其实宾士是搭载第一个气囊的车款，哦，这是很不简单。我们现在看觉得很平常，对不对？没错。其实，在当时40年前，是一个很跨时代的创举。那后来像 ABS 的搭载，其实宾士的 S Class 都是它整个车坛引领最先的。因为我们都知道说，因为它是属于品牌的旗舰车款，没错。只要现在看到最新的科技在 S 上面，接下来有可能就下放到其他的车系了。所以说，在整个回顾 S 历史里面，其实它是非常有划时代意义。那当然，大家很关注到这一代新的 W203， 它有什么新的科技呢？其实简单讲说，现在气囊里面又做一个创新了。什么？它是首度在后座安载了一个正面的气囊，就是前座正面椅背有一个气囊组。以前我们后座是顶多是车侧气囊、气帘，对。那现在是它为了保障，因为整个 S Class 在后座的需求其实是非常的首要的排位，没错。所以它在这次气囊里面增加了后座正面的气囊，那其实在对于后座成员的防护其实非常的更完善。那另外一个呢，其实这也算是宾士它正式跨入了一个Level 3的一个自动驾驶的车款。那因为 Level 2跟 Level 3的一个差异点是说，如果 Level 2的话，虽然是车辆它会控制油门刹车转向，但是它一个重要定义说，驾驶其实还是要监控整个操作，所以比如说你手如果拿开方向盘，它还是会警示你要还去控制它，没错。但是如果到3的时候呢，它可以在允许在特定的路段、特定的时间里面，驾驶可以短时间的抽离这个驾驶环境。所以宾士就是说，在现在德国里面，它当然有些特定路段，其他法规是可以咯，然后但是有限度，比如说时速60以内，但是在这个目前的德国的法规环境里面，它是可以允许驾驶可以抽离，你不用去驾驶车辆，你可以去看报纸啊，或者是照顾小朋友啊，对，或是你分心做一些事情是可以的，那它也宾士原厂也强调说，其实他们的系统呢，已经可以做到更高，就等到整个法规或者说政府在道路规范上如果再能再开放化，其实他们整个 Level 3等级的应用可以更广泛。所以从整个安全指标来讲，其实宾士他这一次推出新的 S Class， 在主被动安全科技上其实是有划时代的意义。没错，我们看到了全新世代啊，旗舰的房车宾士的 S Class 啊，不论是在先进的科技啦，还有安全上面，又更上了一层楼。可是宾士呢，听说最近因为官司的关系哦，就是车载系统上面败诉，有可能让他呢在德国自家的德国没有办法顺利的贩售啊。是的，冠友，我觉得宾士的这个戴姆勒律师团最近应该挺忙的，前阵子才要来台湾告这个副厂件的厂家嘛。最近呢又因为有两起的侵权案被告了。那以第一个厂家是 Nokia， 来自芬兰 Nokia， 第二个是 Sharp 哦。其实这两家呢都是告宾士的车载移动科技有侵权的行为。那其实这个东西蛮笼统的，而且呢，其实所有的新闻报道上都没有明确指出侵权的是哪一个点。是啊，但是我们的猜测啦，因为宾士在新的 S Class 上面针对的就是这一款车，他们告的就是这一款车，有非常丰富的车载的移动系统，包含 Level 3的一些功能啦，甚至是我们一般说 Nokia 可能是它的图资嘛，导航图资一些沟通的互联部分，或许有侵权的行为，这个目前我们还不知道。但是这个状况有多严重呢？因为除了已经花掉了大把的银两之外哦 ，Nokia 这个芬兰的厂家是跑来德国告戴姆勒公司。那他的我们先不知道他是告什么东西嘛，但是他这个数位移动的科技呢，假设 Nokia 胜诉的话，宾士很可能会面临 Nokia 要求他在德国当地没有办法贩售这一款 W223 的 S Class。就非常非常严重。那只有在德国，那对，因为他有要求到德国告他，别的国家，比如台湾可以卖，还可以，还可以，还可以。
那感觉上好像还行的感觉。没有，德国是戴姆勒的这个国家，就是他的主场就对了。对对对，不能卖当家旗舰，这是一个何等严重的事情哦。当然，这个是在差不多去年八月就开始的一个事情，但是呢，在最近的几周内又发生了第二起，就是夏普也同样告这台 S Class。也同样，对我们感觉面板有什么好侵权的？就是你要嘛什么山寨嘛 ，Kobe 嘛，怎么会有这种侵权的行为？但是真的这个目前还不得而知啊。但是同样都是这个车载移动科技的东西，而且同样是如果我胜诉了，你在德国本土就不能卖了。就是夏普他有权利可以要求，是、哦、有这个可能性啦。那当然，现在目前已经在宾士戴姆勒集团正在申请上诉，但是光这个准备的保证金就要准备55亿欧元呢、啊，我觉得这件事情听起来可能就是那种有点模糊不清的侵权地带那种事件的感觉，我的猜测啦。所以到最后呢，怎么可能 S Class 在德国不卖？这是一个何等严重的事情？戴姆勒集团不管花再多的钱，或是进行修改也好等等，我不知道有什么方法一定会让这台车上市，但是我觉得就是金额上的问题啦。那当然，官司诉讼案产生，对于一台即将要上市的、有这么有科技感的全新车型来说，我觉得可能在消费者端上不是一件特别好的事情。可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想啊，以现在的这个行销手法，不论是好新闻、坏新闻，只要有新闻，它就有声量了，是不是？所以全新的这个宾士的 S Class 呢，上市了之后的确引起了许多的关注。我们也知道说 S Class 非常的经典，尤其是它在内装的整个铺陈啦，甚至于它的科技感啊，是结合了现代跟古典，所以让很多人非常的着迷。